邪淫果报。与辣妹一夜情，难得抗药性淋病。作者佚名。一名男子日前与一名刚认识的辣妹一天内连续性爱三次，二天后尿道开始流出黄绿色浓稠分泌物，自行用药未改善，就医才发现是罹患淋病，且感染的菌重具抗药性，需用强效抗生素才能治愈。医师表示，淋病可能导致男女性不孕，提醒要有安全性行为，为治疗恐治不孕。收治病例的台北市立联合医院中兴院区泌尿科主任柯明忠表示，这名30多岁男子就医时指尿道会流出黄绿色如鼻涕般的浓稠分泌物，且解尿时很痛，他吃了抗生素没改善才就医，经检查发现男子是感染淋病，且致病菌重具有抗药性。柯明忠只治疗淋病，使用抗生素一周症状多会改善，但部分患者反复感染，致使致病的淋病双球菌产生抗药性，不仅自己需用较强效的抗生素才能治愈，在发病期间与他人有性行为，也会将此病传染给他人。柯明忠说，暑假期间年轻人玩乐机会多，近二个月门诊收治淋病患者约增加三成，且其中一半都感染抗药性淋病双球菌。舒田诊所泌尿科主任周顾说，感染淋病应积极治疗，否则男女性都可能导致不孕。淋病小档案：致病菌淋病双球菌。症状：男性尿道口黄绿色浓状分泌物，排尿有刺痛或灼热感，女性症状多不明显，但延误治疗时男女都可能导致不孕。途径：多数性行为导致，仅少数因穿上带菌衣物或经公共浴缸毛巾感染。注意，若重复感染，至常使用抗生素治疗，或性伴侣多，较可能感染具抗药性球菌，此时需用较强效抗生素。